大家好，我是小虾陈大天啊。这次来看了国楼剧场的《冒牌天使》这个演出呢，真的是如假包换，货真价实，真金不怕火炼，如雷贯耳的一出好戏。那觉得说两位这个我们的陈哥呢，跟崇哥两位的演员，这个演出真的是非常非常精彩，又在这次演出之中，从他们身上获得了很多的东西。那我觉得千贝姐其实也真的是，哇，原来她主持《星光大道》之外，她舞台去演的也是真的是非常厉害。那这个冬天这个季节很适合看这一出好戏，我们一起来支持《冒牌天使》，一定要来看哦。